男人只因不够努力便单身了18年，心里也开始变得扭曲。放着对门的美女房东不要，却偏爱扛着女鬼回家入洞房。原来男人名叫江晨，是个穿越者。前世的他死于癌症，穿越到这个世界后，就变成了一个陌生农村的流浪，被一个路过的老头捡了收做孙子。本以为从此就有了家，生活也会一直这么平淡下去。但没想到2年前老家伙居然不辞而别，只留下一张字条和10万块的存折，就回他所谓的宗门去了。现在江晨也不知道老家伙怎么样了。这时走廊上突然传来几声很重的砸门声，凌晨2点了还敲得这样响。江晨正准备出去骂人没有公德心，开门前凑近猫眼一看，居然是个女孩子。见他敲隔壁红姐的门，敲得那么肯定是有急事，正准备给红姐打个电话通知她，就看见女人突然诡异地趴在门上，嘶哑着喉咙对着猫眼说道：“开门，我知道里面有人。”这下遭不住了，意识到这女人不是精神病就是变态狂，江晨赶紧偷偷发消息给红姐，通知她门口有个危险的人。红姐秒回：“我在家，门口的东西不是人。”此时一个人在家的红姐已经吓坏了，稍微发出点声音，就被门口的家伙发现她故意假装不在家里，开始激烈的用头砸门，砸得咚咚直响。透过猫眼，红姐早就看到了对方的脸，是李一文回来了。看到这个名字，江晨觉得耳熟，在敲门声中回想了半天才想起来，他是去年那起轰动江城的奸杀案受害者。1年前，一名自称江北小霸王的流氓盯上了年轻貌美的李一文，伸出咸猪手后被对方反抗时抓伤了脸，竟然一路追着李一文到这栋楼内，活生生用刀划破他的皮肤，然后直接一刀刺入心脏。整个过程李一文都在不断敲门求救，但江北小霸王放话，谁敢多管闲事，直接捅死他。于是整栋楼内无一人敢出声。更气人的是，江北小霸王杀完人后，竟然还打电话以正当防卫的名义，钻了法律的空子，只蹲了几天看守所。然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7天后小霸王死在了看守所，并且死状和李一文一模一样。看来现在他是回来寻仇了。这时李一文见红姐迟迟不肯开门，阴森恐怖的警告道：“那我就自己进来了。”说完便伸出发丝进入门缝，直接开了锁。看到这一幕，住在对门的江晨手机都吓掉了。这动静立刻吸引了门外的李一文，身子都来不及转就扑向对面，继续疯狂敲门，还恐吓说：“我已经看见你了。”江晨没想到惹火上身，举起棒球棍就进入警备状态，甚至向女鬼挑衅自己有男童子阳气护体，不怕他这些阴间玩意。但这话唬唬自己就算了，对门外的鬼怪一点作用都没有。就在这时，一声系统提示突然传来，检测到鬼祟气息，化妖系统激活。江晨望着面前凭空弹出来的界面疑惑，难道这就是他晚到10几年的金手指吗？此时系统提示是否要消耗100鬼气，抽取化妖卡对抗鬼祟。江晨想着刚好激活时送了100鬼气，死到临头也只能搏一搏了，于是直接点击了确认，面前立刻出现一台抽奖机。他转动摇杆，果然面前出现了一张化妖卡。系统问他是否要立即使用，可这时门口的动静已经消失，江晨便将卡片暂时保留。而此时的李一文也已经放弃江晨，继续朝红姐家进攻。尽管红姐偷偷朝门口堆了重物，但李一文还是轻而易举地推开了条缝，一只手伸进去不断求救。正当他准备彻底破门而入时，突然感觉到有人戳了戳他的肩膀，回头一看，原来是对面的江晨，还笑嘻嘻地跟他打招呼。而趁着李一文还没反应过来，江晨直接当着他的面关上了大门。李一文瞬间气炸了，居然敢当着他的面关门，他在外面大喊大叫，非要扭断江晨的脑袋不可。没想到江晨突然打开房门请他进来，害他没抵得住惯性，摔了个狗吃屎。这时系统提示敲门鬼惊愕奖励鬼气之物。江晨意识到只要让鬼产生情绪波动就能获得鬼气，那他就不客气了，当即抓起女鬼直奔卫生间，准备培养感情，弄得女鬼都被他烦死了，扬言要杀了他。但江晨却让他转头看看背后，女鬼回头看到镜子里的自己，立刻吓得失魂落魄，趴在江晨怀里就开始哭诉：“哥哥丑丑怕怕。”江晨温柔地牵起他的手，让他别害怕，我带你甩开他。说着就带着他直奔天台。见四下无人后，他对女鬼说：“文文你先走。”可女鬼和他难舍难分，非要留下来一起上路。江晨骗他说自己要留下来抵御恶鬼，说完便直接送他上路。这时系统提示送敲门鬼跳楼奖励鬼气30。本以为这下李一文应该凉透了，可没想到跌落下楼的女鬼不但没死，还摔好了恋爱脑。意识到自己被江晨骗了，他发誓一定要江晨不得好死。看来这只鬼怪不用点绝招不行了。男人为了富婆姐姐的房本，竟然反手将恋爱时长2分半的女友从天台推了下去，使得楼下不知道哪个倒霉鬼的汽车原地爆炸。但就是这样连番轰炸，女鬼竟然也毫发无伤，还嘶吼着要找江晨报仇。见这鬼如此厉害，江晨意识到看来不用化妖卡还真弄不死他了，于是拿出唯一一张银将军的腰牌，决定拼死一搏。随着化妖卡被激活，江晨的背后也冒出一只虎妖助威。系统提示化妖卡试用成功，半小时内获得妖怪的部分力量，结束后永久保留1成体魄与妖力，还有1%的概率永久继承神通。而江晨的运气也是真好，随机就抽到了神通苍虎啸。此时一股强大的妖气出现在江北市上空，江晨只觉得身体内充满了力量。而楼下的女鬼刚从车上爬起来，以一种极其诡异的方式从大楼外墙攀岩而上，刚爬到楼顶就对上江晨不怀好意的笑容。女鬼刚骂了他一句渣男，
他就搓着小手，一脸内疚的向女鬼道歉：“不好意思，我刚忘了这里是12楼，对不起了，快牵着我拉你上来。”但恋爱脑下头的女鬼却想趁机把他拉下去，让他也体会下从12楼1秒坠落的快感。可毕竟他也刚做1年的鬼，社会经验不够，刚碰到江晨的手掌，就传来一股烤糊的湿肉香味。女鬼吃痛，连忙大叫放手，可江晨却变本加厉，将她紧紧搂在怀中，还说什么一辈子不放手。果然，男人的话不能全信。下一秒，他就抱着女鬼跳到天台边缘，开始和女鬼玩举高高，只为让她再多摔1米的距离，然后像发射大炮一样将女鬼丢了下去。但纯粹靠物理攻击，根本杀不死女鬼。于是江晨将妖力灌注全身，也跟着一跃而下，笔直的朝女鬼撞过去。撞上去的那一刻，周围发出一阵金光，女鬼瞬间被砸成了肉饼，而他竟然还想借用周围的鬼气修复身体。江晨见招拆招，直接使出神通苍虎啸，怒吼一声，将面前的女鬼吹得烟消云散。这时系统提示敲门鬼已经死亡，江晨获得鬼气99点，算上之前耍鬼时赚到的110点鬼气，现在他可以抽2次卡牌。但看看现场的损害，地面被砸出一个大洞，趁着物业还没过来索赔，江晨赶紧从现场溜走。但回去的路上，他一直在想，化妖系统显示的恶鬼是什么意思？难道还有比敲门鬼更恐怖的存在？就在他准备先回家再研究系统时，却听见美女房东在他家里哀悼，以为江晨和女鬼一起跳下去同归于尽了。直到看到江晨毫发无损的站在自己身后，激动的给了他一个甜蜜的拥抱。现在只要江晨开口，红姐愿意倾其所有作为报答。但江晨却只提了一个小小的请求，就是希望这件事没有第3个人知道。红姐立刻在红唇前比了个性感的姿势，放心吧，小陈，姐姐知道你们这些世外高人都不沾俗事，但她也不能一点表示都没有。转头就回家拿来6本房产证，让他随意挑选。此时江晨脑海中浮现出一幅自己再也不用努力的画面，但男人志在四方，感情和房本先放一边。当晚他就开始研究系统。最近江北市怪事频发，他猜测将来还会出现更恐怖的鬼。想起刚才自己第一次使用系统的提示，江晨决定靠化妖系统让自己变强，起码不用像其他受害者一样被鬼撕成碎片。为了尽快获得妖怪的力量，他在网上搜索江北市最近发生的凶杀案，果然有一起恶性案件映入眼帘，3名死者分别被抛尸在家中楼梯口和街边，死者特征是全部被毁容，说明嫌犯对毁容有着某种执念。这一点敲门鬼就是个最好的例子。江晨看了看位置，发现离学校还挺近的，准备明天放学就去看看。合上电脑后，他暗暗发誓，我一定不能坐等鬼来找我，而是我要主动去找鬼。隔天，江晨刚到学校就被杨婵和林佑薇叫住，2位女神同时找江晨谈话，顿时吸引了一大帮屌丝的羡慕。林佑薇和江晨是从小一起长大的伙伴，今天他找江晨就是特意给他拿了个护身符，叮嘱他贴身带好，不要取下来。江晨接过来的一瞬间，体内的妖气就被扰乱，看来这东西真材实料不便宜。对此，林佑薇直接跳过价格，说外面不太平，送给他保平安，丝毫不提这玩意出价有多高。气得好姐妹杨婵拖着他就走，提醒他江晨只是个撞上鬼就会没命的普通人。且不说你家在奇人界的身份，单是家世背景，你们俩就是云泥之别。不过此时林佑薇却还想狡辩，说不过是给普通朋友一张符而已。可这骗得了别人，骗不了杨婵，因为那分明是张震邪符，黑市上开价就要200万。但林佑薇却觉得江晨对他有救命的恩情，这一张符纸而已，根本不算什么。要是没有江晨，他当年恐怕早就被卖到哪个山沟沟里去了吧。但此时他还不知道，自己这张符纸就要派上用场了。男人放着躺在美女怀里的机会不要，却反手扛起女鬼入洞房，还变态的对着女鬼一阵乱舔。江晨在网上搜到一起凶杀案，隔天放学便主动来找鬼玩。刚进入小区就发现这里的环境脏乱不堪，鬼气很重。他赶紧打开化妖系统查看装备，目前只有2张化妖卡，也不知道够不够，但都已经到门口了。小区保安看见他站在门口犹豫不决，忍不住问他找谁。江晨指着黑漆漆的小区就问大爷，请问张美美住里面那户？大爷一听立马关窗下班，只是问个名字就这么激动，看来这片区域不简单。江晨在楼下仔细观察，大楼里虽然有不少住户，但小区外面十分冷清，大家好像都躲在家里不敢出来。面前一栋大楼内还传来消毒水的味道，江晨决定进去瞧瞧。刚来到101号住户门口，就遇到一个正在吃面的小妹妹。江晨好奇地问她，小妹妹为什么吃饭还看着楼道啊？不料这小孩突然睁大了眼，凶巴巴地叫她走开，你吓到我朋友了。江晨环顾四周哪有别人，可小孩却说我朋友刚刚还在这呢，你一上来就把他吓跑了。听到这话，江晨背上都多了几分凉意。这时屋子里一位老人听到动静赶来，看到门外的江晨，老人问他，大晚上来这栋楼干嘛？江晨再次询问大妈，请问您有个邻居叫张美美吗？一听是来找张美美的，大妈立刻关门赶他走。江晨只觉得这个小区的人都好冷淡啊，刚准备再上2层楼问问看，大妈就叫住了往里走的江晨。小伙子，如果楼道里有人问你我美吗，你就什么都不要管，赶紧跑。江晨疑惑地问为什么要跑，大妈一脸严肃地告诉他，如果你说她不美，那个女人就会发疯一样把你砍死，如果说她美，那她就会把你的脸变成和她一样。说完，大妈立刻关上门不再多言。但江晨却觉得这鬼有点意思，居然还有 NPC 触发机制。刚往楼道走，就嗅到一丝鬼气，说明厉鬼就在楼上。江晨赶紧上楼，但走到一半就被突然掉下来的尸体吓了一跳，继续往前没2步，又掉下来一个人，但这次不是尸体而是活人，还是个身材姣好的小姐姐。小姐姐从江晨的怀里爬出来后，立马抓着他就跑，
还警告她想活命就别说话。但小姐姐却没带她走楼梯间，而是一起钻进了管道井。确认这里足够隐蔽后，小姐姐掏出一张黄符就开始做法，丝毫不顾被重物挤压的不能呼吸的江晨。将管道井的洞口隐藏起来后，她才轻声提醒江晨，这符只能掩盖活人的生气，不想死的话就别出声。随后伴随着一阵诡异的笑声，传说中的张美美出现了。她逢人便问我美吗？然后一路找进了楼梯间。听到张美美的声音逐渐消失后，两人才从管道井里逃出来。江晨这才知道，刚刚一直对自己施压的女孩名叫陈雪，是专门处理灵异事件的奇人。江晨没敢透露自己是刚入行的野路子，陈雪就真把他当成了小菜鸡，担心张美美一会可能会回来。他叮嘱江晨跟紧自己才有可能活命，他们必须先想办法从这栋楼出去。可两人刚准备出发，一抬头就发现了不对，张美美居然倒挂在天花板上，等着他们发现自己，然后睁着恐怖的脸问江晨：“我美吗？”问完就握紧了刀子，准备朝江晨动手了。关键时刻，陈雪掏出一张金光符，给了女鬼沉重一击，武器都给打掉了。一旁的江晨看了直呼牛逼，下一秒陈雪就变成肉球弹飞过来，真是不禁夸呀！这才一个回合，陈雪的真气便已耗空。他叫江晨趁现在快跑，然后报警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女鬼捡起武器后，继续向江晨发问：“小哥哥，我美吗？”江晨不屑回道：“呵呵，你美，美你妹！”但女鬼哪听得出这是好话反话，还以为江晨夸自己美就要开始发作。见状，陈雪赶紧叫上江晨快跑，你回答了他的问题，会被他纠缠到死的。果然，女鬼举着刀就朝江晨扑了过来，吓得江晨边跑边吐槽：“这个女鬼怎么一点文化都没有啊？一直这样跑下去不是办法。”突然，江晨停下来，一把抓住女鬼的手，反手扛起女鬼就往房间走。既然女鬼说要让她变美开心，那就一起来开心开心。女鬼顿觉不妙，这个男人难道是看上她的美色，要趁机对她图谋不轨吗？臭流氓！被女鬼叫流氓的江晨绝对是史上第一个。但男人不坏，女鬼不爱，他厚着脸皮就在女鬼耳边说道：“巧了，哥哥我小名就叫流氓，来吧，让流氓哥哥深入了解一下你的美。”说完，一张嘴针就凑了上来。女鬼顿觉不妙，鬼都可以接受他到底是个什么妖孽。见怀里的女鬼一直想挣脱，江晨干脆用舌头攻击，沾到口水的女鬼都觉得自己已经变脏了。突然想起自己手里还有刀啊，干嘛怕他？关上门后，他反客为主，用嘴叼着刀就反扑在江晨身上。既然你那么爱我，那就变得和我一样吧。男人单身18年，第一次见到女鬼，就急不可耐的要扛着对方入洞房。女鬼起初还有些害羞，但反应过来后立即化被动为主动，脸上的恐惧也转为了阴笑。既然小哥哥这么着急和我开心，那就要记得关门哦。说完，带着喜字的房间大门被猛地关上，里面一人一鬼正式开始洞房。但现在女鬼已经从客场反压变成了主场，她衔着刀就给江晨壁咚在墙上。既然哥哥这么爱我，那就变得和我一样吧。糟糕，意识到再斗女鬼自己可能就没命了，江晨决定摊牌不装了。他拿出红蟒精的化妖卡，直接进入正题，变身为红蟒精后，身后立刻涌现出一只火红的蟒蛇。此时系统随机抽取到神通妖蟒巨力，江晨立刻感到浑身都充满了力量。好言相劝鬼妹妹何必这么执着于外表，可长相帅气的江晨哪里知道旁人的目光有多恶毒。江晨拦住鬼妹妹挥刀的小手，知道她是对自己的外貌没有自信，提议亲自替她解决。只要把你颈部以上的组织全部切除，就没人在乎你的脸了。这果然是个好办法，那还不如直接说剁了他的头。被戏弄的女鬼愤怒丢出匕首，没想到拥有赤鳞甲的江晨已经刀枪不入，并且在女鬼接近他时散发出火焰，差点将他烧成白骨。收回赤鳞甲后，江晨发现开了挂竟然还被割伤了，这真是一把好刀。女鬼起身就要他把刀还来，江晨举起宝刀直接一挥，替女鬼做了最彻底的整容手术。这下再没人会说他长得丑了。与此同时，正在屋外担心江晨情况的小姐姐听到屋内发出轰的一声后，掏出武器就准备冲进去救人，却把正准备出来的江晨撞了个大包。得知他一人就把鬼消灭了，陈雪突然觉得他有些可怕，难道他也是奇人吗？没想到江晨却说自己根本没奇过人。好吧，看来是他多虑了。随后陈雪长叹了口气，现在到处都有世外高人，很多厉害的后辈不了解奇人界也是正常的。说着他就打开了一个地府 APP， 向江晨介绍起来。如今道盟和阴曹是两股最大的势力，道盟注重网罗奇人异事，阴曹注重自身的修炼体系，而这个 APP 就是两大势力联合推出的接单系统，做任务得积分，就能在里面实现财务自由。江晨赶紧扫码下载注册，但现在不是研究 APP 的时候，他们必须尽快离开这里，因为这栋楼里还藏着一只鬼，而且从鬼气来看，那可能还是只上等恶鬼。没想到这正合江晨的意，他一脸正义的表示，爷爷从小就教导他，有多大屁股穿多大裤衩，保护楼内居民的安全人人有责。说完便直接举起刀朝着上等恶鬼出发，毕竟化妖时间还剩18分钟，不用岂不是浪费了。两人直奔6楼，刚到这一层就闻到很重的消毒水味道，看来张美美就是在这家店整容失败，然后变成恶鬼的。现场还布满了铜钱红线，都是陈雪设下的陷阱。他本想伏击张美美，但就在即将要解决她时，另一只鬼窜出来突袭了她，难怪她会从天而降。顺着鬼气的方向，陈雪猜测另一只鬼应该在走廊尽头。
两人按下了走廊尽头房间的门铃，以调查大楼内的暴力事件为由，假装成警察上门检查。为此，陈雪还特意在地府 APP 中购买了一个警官证，而手机也化为对应的物品，成功帮他们混入房间。进屋之后，两人便发现了墙上的全家福。得知小孩也在家后，两人就以例行公事为由要查看。起先，女人还持怀疑态度，8岁的小孩和暴力事件怎么会扯上关系？但拗不过两位警官坚持要看一看，女人只好进房间去叫人过来。趁这个时间，陈雪共享了自己的情报。她之前问过楼内的邻居，他们说除了张美美外，还有个怪人，很多人都看到过一个小男孩对着墙角吃东西，而且据说小孩就住在6楼。两人正窃窃私语，突然女人一声不吭的出现了。原来是他儿子不肯出来，让两位警官自己进去。看到小孩后，两人发现这小孩倒是挺正常，还问他们来干嘛。陈雪自称是他妈妈的朋友来看看他，没想到小孩居然反问他们：“你是在说外面那个女人吗？她不是我妈妈。”可外面的全家福就是他们是母子的最好证据。但男孩死活不肯改口，还坚持自己没撒谎，因为现在的他已经不是男孩真正的妈妈。随后他便给哥哥姐姐们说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那天晚上，妈妈正在水池洗头，突然想吃个苹果，叫丈夫帮忙削皮。没想到他今天手感奇佳，一整根都没有断，连忙送去向老婆炫耀。此时的老婆还是正常的，接过苹果就要吃。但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男孩清楚地看到镜子外的妈妈在吃苹果，而镜子里的妈妈却还在洗头。女人明明正在吃苹果，但镜子里的她却还在洗头，而这一幕恰好被6岁的儿子撞见，吓得他赶紧回屋，便不知道后面发生了什么。但从这天起，原本温柔贤惠的妈妈再也没给他做过饭了。为了生存，他只能到楼下问朋友要点剩饭，躲在楼道角落里吃完了再回家。听完了男孩的描述，江晨也想到了一个都市怪谈，传说只要凌晨12点在镜子前完整的削完一个苹果，只要皮不断，镜鬼就会占据人的身体，抢走他的人生。想到这，江晨立刻提出去水池看看，可到这才发现洗漱台上的镜子已经不翼而飞，看来是镜鬼做了手脚。而就在两人想着如何让他现出原形时，却突然听到屋外的女人大喊：“饭做好了，两位同志留下来一块吃饭吧。”这就奇怪了，刚才那孩子不是说他妈妈不做饭了吗？两人只好先出去见机行事，但出来一看，好家伙，这一盘满汉全席让江晨差点吐出来。见两人迟迟不肯动筷，女人一脸阴沉，问是不是菜色不合胃口。江晨说看着有点素了，女人立马提出想吃什么给他现做。江晨立刻拜托他做一碗草莓炖猪腰，还要求猪腰别弄太干净了，他就喜欢吃原味的，这口味连镜鬼都觉得恶心。系统立马给江晨加了20鬼气，这下谁是鬼一目了然了。达成目的后，他赶紧叫住大姐，说自己开玩笑的，然后换了个普普通通的家常菜，九转马眼。没想到大姐家还真有这食材。5分钟后，一颗鲜红的清炖眼珠就呈上桌了。大姐见江晨喜欢吃原味，还特意煮了1成熟。江晨看着碗里的眼珠，吞了吞口水，竟真的往嘴里送。看到他疯狂咀嚼眼球，一旁的陈雪都怀疑他也是鬼。嚼了几口，他皱着眉头吐了出来：“你这也叫1成熟？老的跟高尔夫球一样难嚼。”果然，这气的恶鬼在心里咒骂。江晨又得30鬼气值，他继续嫌弃大姐的厨艺。眼看着大姐已经开始聚集鬼气，江晨一把搂过她的肩膀，说再给他次表现的机会，来个没有难度的白灼男童子。正好他们家也有现成的食材，只需要扒光衣服放到开水里煮熟就行，就煮个3分熟好了。如此恶心的吃法，就连镜鬼都没见过，这也让他意识到面前的男人在寻自己开心。终于抑制不住怒火，现出原形，果然是顶尖恶鬼，开2句玩笑就生气了。江晨提议要不你也玩回来，但这个女鬼明显不吃他的美男计，甚至爆起了粗口。见状，江晨也不装了，使用赤练杖准备将女鬼缠住，没想到对方竟能徒手破招。等江晨反应过来，女鬼已经贴脸开大，直接造成眩晕效果。见状，陈雪赶紧捂住小男孩的眼睛，让他不要和女鬼对视。而女鬼见江晨轻而易举就被自己控制住，这下轮到他嚣张了，一手拿捏江晨，看他还怎么狂。此时江晨的头都快要裂开了，幸好他在最后关头把赤鳞甲附着到了眼睛上，不然就要在这里杀青了。此时江晨的手上已经开始蓄力，准备速战速决，一招双蟒巨力投向女鬼，但巨蟒徒有力量，速度根本跟不上。女鬼轻而易举的躲开后就朝江晨挑衅，却看到他狡黠一笑，反问女鬼：“你猜他为什么叫双蟒巨力？”女鬼一回头，果然还有另一只巨蟒袭来，将他层层包围，窒息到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界。眼看女鬼就要被巨蟒夹断，整个身体都分成了2截，居然还没有魂飞魄散。这时陈雪提醒他小心，顶尖恶鬼可能没法一招致命。果然女鬼正在努力修复撕裂的身体，朝他们这边爬来。江晨不慌不忙，召唤出赤楚铁，准备和他殊死一搏。奋力一击后，坚硬无比的赤楚铁居然都崩刃了。女鬼嚣张放话后，知道自己不是江晨的对手，撒腿就跑。但江晨就像个阴魂不散的鬼，非要追着他再培养下感情。两人一路从6楼追到1楼，门口的住户听到楼上传来的动静，还以为是江晨被鬼折磨的惨叫。探出头一看，一个5颜6色的怪物径直从他面前飞了过去。再回头便看到2眼冒着红光的江晨，兴奋地追上去。这谁还分得清谁是真的鬼啊？几分钟后，小区空地上冒出一阵火光，是江晨追上了女鬼，给了他全力一击。看着躺在地上放弃挣扎的女鬼，江晨决定跟她好好聊聊心。经过一番压榨，江晨榨干了她身上所有鬼气质，已经失去利用价值的厉鬼觉得自己应该能逃过一劫了吧。
没想到下一秒江晨却要送他去见阎王爷，他哭着跪求江晨不要弄死自己，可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江晨用一招赤屏葬，直接将女鬼腐蚀成空气，只剩下一堆白骨证明他曾存在过。随后看着系统余额，江晨也不由得感叹，不愧是顶级厉鬼，能抗一星化妖3次攻击，还帮他赚了近900的鬼气，又能爽快的抽化妖卡了。至于地上留下的狼藉，陈雪只要在 APP 上预约善后服务，清洁人员就会将现场打扫得干干净净。见时间也不早了，陈雪提议送江晨回家，随后便激活了一旁的跑车，看得江晨哈喇子都要流下来了。而且更关键的是，这车还是他自己靠抓鬼后用地府积分兑换的。江晨赶紧看了看自己的手机，居然有150积分，按照1积分1万的汇率，那他已经是百万富翁了。男人来到停尸间，将尸体暴力叫醒，为的竟然是叫他们起床吃安眠药，吃完了才能好好睡觉。江晨通过地府 APP 看到北2路医院最近总有怪事发生，连夜赶去捉鬼。司机听到他的目的地后都好心提醒小兄弟，要不换家医院，那地方最近可不太平。但太平地方江晨还不爱去呢，于是司机只好将车停得老远，根本不敢靠近。果然出了诡异事件后，原本热闹的街道已经变得冷清。江晨循着鬼气就找到了北2路医院，只是他没想到一上来就有艳女，远远的就看到一位护士姐姐朝自己走来，他最喜欢的就是这种制服诱惑了，于是冲上去就要偷袭，却被对方大喊色狼，没有丝毫鬼气加成，原来是个普通人。江晨赶紧向护士姐姐道歉，护士没好气的提醒他神经脑科在3楼，但江晨今天来不找医生，他要去的地方是太平间，还说有点急事要处理。护士姐姐一听立刻弹开了3米远，江晨赶紧澄清自己不是报道里的杀人狂，但他这副嘴脸谁会相信？一眨眼的功夫，小护士已经跑出几百米，小护士前脚刚走，后脚太平间的门就从里面打开。龅牙医生得知江晨在找太平间，当即猜到他是来处理那件事的，看来这小哥知道点内幕，江晨便让他带路。据小哥说，事发当晚，他们医院出现了一具会动的尸体，那个病人消失之后，医院就怪事频发。一开始是 ICU 里奄奄一息的老头，半夜突然开始跳舞，地上只留有脚尖印，一看便知道是鬼附身。更奇怪的是，隔天老头突然暴毙，遗体送进太平间后不久突然消失，之后又陆续有几个病人病重死亡，情形都和老头一模一样，就连太平间的管理员都死了，搞得他现在只能亲自开门。说完，龅牙医生掏出钥匙开门，一边在门口探头探脑，一边问江晨要不要进去，可门口被他堵住，江晨哪里进得去？龅牙医生只好陪他一起进太平间。江晨一进屋便直接将门反锁，系统提示低级尸鬼对他的行为表示疑惑，下一秒尸鬼更是差点吓破了胆，原来是江晨不知什么时候绕到了他后面。江晨早看穿了龅牙医生的真面目，不过却不急着拆穿，叫他一起去停尸间看看，却发现这里的尸体一个个躺得整整齐齐，根本没有像传闻中一样消失。但这一幕反倒让龅牙医生更害怕了，难道是他们都回来了？江晨更兴奋了，还说那可太棒了，这次一个都别想跑。说着就一拳直接砸向身边的尸体，床上的尸体立刻发出痛苦的哀嚎。江晨也没料到这还有个活的，明明都已经向对方道歉了，可他还是骂骂咧咧。江晨干脆一拳上去，对方扶着被打肿的小脸，惊讶地看着面前的少年，真是见鬼了，居然有人连鬼都敢打。然而江晨却说大家都是鬼，有什么不敢的？你抢了我的床位，我揍你不应该吗？突然他一脸狐疑地凑近观察，问大兄弟你死几天了？大兄弟憨憨地回答4天了。江晨掐指一算，不对啊，人家都头七诈尸，你这才4天怎么就出来了？大兄弟都被他整害怕了，连忙问大师，我都尸体了还能有什么问题？然而江晨却说你糊涂啊，头七回魂是自然规律，你不知道吗？施主你提前回来不光影响家里人前程，甚至会影响你的转世投胎啊。大兄弟惊呆了，连忙问大师自己该怎么化解。江晨笑出了8颗门牙，举起宝刀给他指了条明路，只要你再死一次，然后算准日子回魂就行。此话一出，大兄弟终于反应过来他在耍鬼玩，咆哮着冲上去要把江晨碎尸万段，却不知江晨手里的宝刀削铁如泥，一刀就送他再上一次西天。可惜这大兄弟刚死不久，还是低级尸鬼，只增加了9点鬼气，但看到他体内飘出黑色怨气，这是害过人的特征。江晨突然觉得让这只鬼死得太轻松了，下一只他一定不会手下留情。说完就盯上角落里瑟瑟发抖的龅牙医生，没到头七就活蹦乱跳的这不还有一位吗？说完就掀开了面前的裹尸布，叫醒了病床上两眼冒绿光的大爷，好不容易将其拍醒。大爷生气地问他想干什么，没想到江晨竟然是特意叫他起床吃安眠药的，但药忘带了。说完直接一刀捅入大爷的脑袋，用物理手段帮助大爷长眠。见此一幕，躲在角落瑟瑟发抖的龅牙医生只觉得江晨好可怕，这么快又杀了一个，终于轮到他了。江晨劝他别装了，来点真格的。见状，小哥终于站了起来，原本还想等男人放松警惕再给他灭掉，看来他低估了这人的实力。说完，龅牙医生脱掉了伪装，露出诡异的尸体状态。他没有着急发动攻击，而是大喊一声：“兄弟们起床了，不然还等他一个个把你们砍死吗？”一句“好兄弟一起上”，所有尸体都站了起来，嘴里咆哮着：“为什么要逼我们？我们只是想继续活下去而已，有什么错？”江晨义正凛然地纠正道：“求生欲谁都会有，可靠吃人活下去，你们就不配活着。”